人物白色外框的制作。那这是我去美国优胜美地旅游拍摄的图片，我想来做一个特效，来看一下哦。图开起来的时候，首先我们点选左边第二颗矩形选取工具，那拉一个框，这个框呢就是要加白色框的一个大小。好，拖一完你可以调整位置哦。假设我希望的石头这里哦，大概是这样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把框加白色框，但是不要加在背景这里哦。我们点选右下角第二颗，增加一个空白的图层。好，这时候在这里面按滑鼠右键才会看到这个笔画。那笔画呢，你这边可以设笔画的大小，比如说我设80白色，那从内部开始画，从内部开始画的时候，周围才会保持矩形。如果选外围会变圆角矩形哦，然后选内部的80白色啊，这边可以换颜色。那各位在做的时候不一定是80，每张图的尺寸不一样，所以按确定。哎，那如果说觉得不够嘞 ，Ctrl 一画后悔，再来一次按右键的笔画，那也许我想设置吧85，哦，这可以自己决定，每张图尺寸不一样哦。好，那这时候在旁边还有选取区，请你先把它选取的取消选取，取消选取的快速键是 Ctrl 键加 D。这时候呢，我再把背景图点这里。拖移到右下角这个地方来，那就复制一份咯。那我接下来要把白色框外面的景色图把它删除，那怎么选呢？我们切换到这个白色框这里，哦，白框在这里哦，来打开，有看见吗？我先关闭好了，各位看到白框对不对？这时候切换到第四颗压着不放，切换到魔术棒，魔术棒专门在选颜色一样的，像这周围透明地方我点一下哦，就把这边选起来了，除了这个框里面以外。这时候呢，利用它选起来，又请你切换到这个来，眼睛打开，好，眼睛打开，刚是在这里选到这个选取区，再切换到这张图片，再按 delete， 那就把外面就给删除了。这时候再按 Ctrl D， 好，就完成了这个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把人选起来，对不对？那人选起来呢，来看一下，再把这个再复制一份吧。好，把这眼睛关掉，要把人选起来，那这框也先取消好了。选起来的时候呢，首先使用放大镜工具，点，压着，点，好，点着，压着就可以一直放大。按着空白键可以动位置。我把人选起来，那用什么选呢？我先使用这个快速选取工具先试看看，压着不放，快速选取工具要沿着周围瞄就可以把人选起来。好，不过有时候选会没有选好哦。像这地方已经选到叶子了没有？我们待会再来处理吧。啊，接下来再来点来一个加。这个是快速选取工具，哎，选的不太好，看见吗？啊，那这个剪，这个叶子不能留着，这是树叶。那我点到这里的时候，却其实你看一下，哎，这边被选到，待会再一起来处理吧。啊，我们先选完，先大概先选完。啊，大概先选一下。快速选取工具是很方便，但是碰到这个背景其实有点花的时候，它选的很多状况的。那像我在选人的时候，其实这地方也被选了，待会还要再把它去掉。那人的部分呢？哦，这角落的地方，这裤子裤管这边，好，来鞋子。那选完还是很糟糕，对不对？接下来请谁来帮忙？开始了，请这个来帮忙。我们就使用什么套索工具？套索工具这时候呢，你就是自己画，把它加或减取，左上角来按 Ctrl 加放大，然后按着空白键移动位置，来看一下吧。这头的地方呢，这个地方叶子选到，所以我要确定是套索工具减啊，把这稍微描一下，把这地方呢要把它扣掉，把这地方画起来就扣掉。那耳朵这边不见了，要把它加回来。好，耳朵就沿着耳朵这边描，当然滑鼠要稍微有滑鼠垫才画的比较好一点点。哦，这边又多画了一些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那这边也把它去掉。啊，那这边呢也把它去掉。其实我觉得影像处理哈，你要把它选到多漂亮。那这个因为我们只做个大概，按空白键可以拖曳，啊，给大家一个概念就好了。我们没有做到那么细，其实很多种工具可以把它选得更仔细。
应该这么说吧，就看你对这张图你的重视度。如果你觉得它很重要，也许你应该花更多时间去处理它。那因为我们现在上课录影，我就不要弄了，再剪掉这一块哦，剪掉这一块开始描，有没有？沿着这地方来描。我们透过这种描的方式，就可以把人选起来。哦，先这样就好了，扣掉。来，再来剪这一块。有时候描太多，还真有点累。哦，这个我再来剪掉这一块。哦，再剪掉这一块。那这个地方呢，也剪掉这些。好，这是在选人，对不对？按着空白键再往下，也就是一段一段检查喽。哦，那像这个地方呢，再把它加回来，加。选取区可以增加，也可以减少。那在描述呢？又跑到这个来，把它去掉。来，再按空白键，裤子那点点就算了。好，这里就要处理比较多。这里来，再把它加回来。裤管的地方，再把它加回来。描到就按着空白键再往下移。好，那这个一样是加这里，拉到这里。这是我的裤管，这是我的鞋子，这边再把它加回来。按空白键再移动一下，那这鞋子的地方，这个白色的地方也没有选到哦，鞋子的地方看到吗？再加这个地方把它选起来，好，空白键过来换左边的鞋子的地方，这个阴影的地方我要把它去掉，所以阴影的地方再把它剪到这个选取区可以增加可以减少，上描。把它刮起来，就是把这个去掉。那这个再加回来，鞋跟的地方这边又不见了，看见吗？好，鞋跟的地方，来，再按空白键移动位置喽，移动位置来，一段一段检查看看，一段一段压着拖一放开，就给它看看有没有什么地方特别调整的。哦，这个地方还要剪掉。这个地方把它加回来，手的地方这边不见了，对不对？那中间这边要剪掉哦，那剪掉事实上你也可以用什么呢？多边形套索工具就是用点的放开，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，哦，那就不用描，有时候这样也可以，哦，我们刚是用套索，这次我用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，哦，像这也许这样比较轻松一点，或者在选的时候也可以更细致一点点，好。来，按 delete 把它，这个，那这里一样，点，剪，再上去点，按空白键，这边也不见了，对不对？再把它加回来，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，哦，来，这里手也不见了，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，好，按空白键再上去看。这边多了叶子了，对不对？再来剪吧，剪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，每个工具都不一样。好，按两下剪掉。那看人喽，这看起来应该大致上应该是 OK 的。那我们还是使用这个再剪一下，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。这样看起来比较整齐一点。好，大概差不多，再把它加回来吧。这边一点点没需要剪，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。那如果差不多以后，按 Ctrl 键加零，回到原来大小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做嘞？好，按 Ctrl J 把它选起来。我们发现我想把石头也选起来呢，来，再放大一点，再 Ctrl 加放大，按空白键再移过来。我石头我想把它一起也选起来啊，再来加。这时候再把这多边形套索工具，对不对？加来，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。这边就大概是这样，大略这样选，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，好。这是岩石的地方，我希望岩石的地方也把它保留下来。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。这阴影留到这里，好，来按两下，再包进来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有了选取区以后呢，编辑的拷贝跟编辑的贴上。就把人选到这里来喽，你看，这是我们刚选的人，就在这里，人就选起来了。好，接下来 Ctrl 键加零，看到全部。来，接下来就要做效果了。那这张图呢，这是我们原来的图跟这白色框。
好，按着 Shift 键连选，把这两个图先做什么？合并图层，那就是外框好了。白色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来做变形哦，人在这里，对不对？那把这个变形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把眼睛关掉，我们要把人像在这里哦，要把人去掉。那去掉，各位看一下哦，在 Photoshop 去掉其实很棒哦。你看呢，我用套索工具来选，我把它选起来。啊，漏掉左边了，再加。加这一块把它选起来，好，选完我是在这个白色外框哦，我们的原来人在这里，来按 delete 把它删掉。那删掉完以后怎么办呢？来看哦，我们可以做什么事情？我可以做编辑的填满内容感知，内容感知呢它会侦测这里面的场景，自动把它填满。我们来看一下哦，内容感知填满，看一下它在计算呢，它 AI 在计算哦，它用人哦，就把背景填起来，哦，来Ctrl D 取消选取，所以呢，我们人往上移，人在这里，对不对？眼睛关掉，那做什么？这张图我要来做扭曲的变形，好，扭曲变形看一下哦，点这里，编辑变形的扭曲变形，扭曲变形四个角落可以让我自己来点，我可以自己来点，那可能调的时候把它调平衡一点点。好，哦，那原来的图形呢？好，确定哦，原来的图形在这里，好，原来的图形在这里，背景有看见吗？哦，那就很有趣喽，这就可以加进来，那就加进来这个地方。那这个呢，我再加个点这个地方，我再来加点左下角 FX， 我加阴影的效果，阴影可以让它更有层次感。当我点阴影的时候呢？好，阴影的角度在这里看不见，对不对？因为现在太小，拉一下，拉一下，拉一下，有看到右下角阴影出来了，看见了吗？那方向是在这里调，哦，左上角不对，要在这里，刚故意拉给你看一下，右下我们再拉大一点吧，比较有层次感，拉大一点，透明度再多一点，好，透明度的地方，这都可以来调展开啦，那透明度在这里来做，哦。那针对这个背景图呢，我们再来做模糊的效果。这个图我把它做那个滤镜模糊的高斯模糊，高斯模糊就是让我自己调的意思啦。那把背景变模糊，那模糊参数可以自己再调，好，让远远可以看到，感觉就是在这个我们的风景就在这个地方哦，这样好了，那人就清楚的出现，那人有点暗，对不对？点到这个人的图层影像调整亮度与对比，把人再调亮一点吧，哦，人都比较亮，你对比再增加，好，确定，哦，那目前就完成了一个很有趣的人，这个是背景，我们的原来风景变成一个画框。那在这里的时候呢，我们再准备一张图啊，那时候准备让我现在准备一个图放进来，拖一从档案中拉过来，这张图想加光晕效果呢，拉过来的时候第一个让你调大小，按的 Shift 的键会等比例调整，哦，啊，这我不需要等比例啊。好，按 Enter， 老师这样不是很难看吗？对，这个可以透过混合模式，在正常的地方点这里，溶解，变暗。那这里有很多种混合模式哦，点一个按方向键往下，键的方向键。哦，我现在变成变亮了，看到吗？再点绿色，哎，我觉得这绿色很好呢，再往方向再往下。目前是加亮颜色，它有很多种混合模式，哦，这边全部的，你可以依照你的需求去做。我们再回到刚刚的颜色，这个加亮这三个，来，我希望这个绿色这样就好了。那我要让它调整了 ，Ctrl T 去做旋转，移到边界来，我可以让它做调整，在里面可以拖一位置，啊，这边也许再放大一些些好了，好来。按 Enter， 光影就这样进来的。我再拉一个光影进来，再拉一张图，这个是黑色的，对不对？跟刚刚一样哦。我刚刚就知道哦，先按确定，
点这里打勾确定，这时候再把它改成绿色的混合模式。那这光影呢，我可以加到我想要的位置，比如说我想加到在这个，好，我加到这个位置来好了，好，那就可以做出有趣的效果。那我们还可以换背景哦，这时候我再从我的素材区再拉一个图进来，好，单总拉过来，那来把这个拉到跟它对齐，靠在左上角，那这个靠在哦，那是右上，这左下。调完以后呢，接下来做什么事情呢？点这颗叫确定啊，老师都看不见呢，他把它挡了，把这个往下拉，拉到这里来，哎，那眼睛关闭是这样还是这样，哦，就可以来自己来决定，哦，那就一个很有趣一个设计就完成了。